一人专制就是一个，就像家庭一样，就每个人会给你的东西不一样。虽然说，你想要或者是不想要，但是看到的和学习的都是以后一定要经历的。谢谢。这都是可能说你不来这个地方，可能说你得去学，你不一定能学到这些东西。召集室友，我们大家以后肯定还会见面，对，肯定还会在一起，所以说我不担心。谢谢小西，谢谢小博。我是 B-boy 小西，然后跳舞十年。其实遗憾多多少少会有一点，但其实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能走到现在，然后跟大家的一些接触，然后再加上大家给我的一些帮助、一些鼓励，我觉得完美了。算是跳的最多的嘛，其实也挺开心的，因为最起码在上面跳的那么多，对，所以说就不会想那个面罩啊，一些就特别特别难受的，但是跳完之后就一下就释放了，直接就放松了。伤痕也不曾后悔，无人喝彩，依然在期待，大家一起继续努力吧。对，然后我也想给他们四个加油，对，让他们放松的去比后边的，就后边的所有的比赛，然后希望能拿到冠军，对，让千玺这样再拿一次冠军。打开优酷 APP 首页搜索"这就是街舞"，进入节目专区，更多视频等你来看。